萌萌的快递总是留的我的名字，家人们谁懂啊？我也不知道这是为什么。现在要去菜鸟驿站取一下，也给大家拍摄记录一下。徐姐 ，Hello，可以合影吗？啊，我是你的粉丝，谢谢。从南湖过来上课，天哪，这么巧！然后刚好看见你就在这里走。好，这边吗？好，对。好，谢谢你学姐。没事没事。好，再见，学姐。拜拜。学姐好。Hello。他们怎么都是骑着电动车的呀？我也好想骑一个呀。没事儿，走路可以锻炼身体。哎呦，不好意思。我闻到了锅盔的味道，这个路上好像有一个卖锅盔的，好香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有卖锅盔的？应该就在我的左手边。但我不确定它是哪一家。哎，要去哪儿？师姐，我要去拿快递。我载你去。好的。就行。到哪个？车队。还是电动车快啊！谢谢我师姐。行，那你忙吧，我在这取就行。那我就回宿舍了。好，拜拜。你好，可以帮我取一下快递吗？姓黄是吧？对。没。好嘞，谢谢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哎，不好意思。取上了，果然又留了我的名字。我现在要回宿舍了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这是给你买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哎，拆个箱看看他给我买了什么。看看吧，好好看看。哼，谢谢你。哎，是洗发水儿，它有一个特别温暖的设计，它的每个瓶子上都有盲纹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平时用到的欧巴的防脱蜜发洗发水。我用了一段时间，我发现最近好像掉发真的变少了。对，我做这，我每天打扫的时候真的发现头发变少了。你打扫啊？我谢谢你啊。然后这两款是专注于烫染修护的洗发水，这瓶呢适合中干性的发质来用。我妈经常用这个，然后她说洗完之后就顺滑不打结。这个呢就比较适合那种头皮比较油，但是发尖比较干的发质。这款我用了一段时间，就觉得头发变得柔亮健康了，而且很蓬松，头皮也很舒服，是吧？我觉得你每次洗完头之后香味儿也很好闻。我觉得也是。那除了这种贴心的盲纹设计之外，最令我感动的其实是他们的品牌创始人蔡一卓先生，他为贫困和残障群体提供全免费的美发技能培训，而且会优先为残障人士提供培训和就业的机会。他还坚持多年去西藏做公益，给孩子们送去温暖。所以我觉得真正的品牌温度从来不是停留在产品表面，而是尊重每一个生命的价值。